虚拟英雄编码的传奇。第一章，意外的重生。在未来的某一天，电脑科学家李天成正在实验室里进行一项大规模的人工智能测试。他的梦想是创建一个可以自主学习、思考的虚拟世界，这个世界将成为人们逃避现实的庇护所。然而，一次意外的电力故障使得他被困在了自己创建的虚拟世界里，成为了一个游戏角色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李天成环顾四周，眼前是一片光怪陆离的数字世界，色彩斑斓，像是他童年时代的游戏。可是，他感到自己无法控制自己的身体，仿佛所有的行为都由系统主导。第二章，编码的能力。在这个虚拟世界里，李天成逐渐发现了自己的特殊能力，他可以编辑这个世界的规则和代码，无论是创造物品还是改变场景，他都能随心所欲。这种力量让他觉得如同上天赐予的礼物，他开始兴奋地探索这片土地。我可以成为这里的英雄。李天成心中暗想。他创造了一把强大的武器，并用它开始了自己的冒险。第三章，结识伙伴。在一次狩猎任务中，李天成遇到了一位名叫瑶瑶的玩家。瑶瑶是一位擅长魔法的女战士，她在游戏中积累了丰富的经验，对这个虚拟世界了若指掌。你是新来的吧？看来你的战斗技巧还需要提升。瑶瑶笑着说，随即开始指导李天成。李天成对他的指导充满感激，两人迅速成为了好朋友。他们一起完成任务，打怪升级，并分享着各自的故事和梦想。第四章，隐藏的危机。随着李天成的力量日益增强，他渐渐引起了一个神秘组织的注意。这个组织由一群黑暗势力组成，他们想要控制这个虚拟世界，并利用它来实现自己的邪恶计划。他们在暗中观察我们。瑶瑶对李天成说，我们必须小心行事。李天成心中警惕，但同时也燃起了挑战的渴望。既然有敌人，那就让我们一起对抗他们。第五章，决战前戏。李天成和瑶瑶决定组织一支队伍，寻找志同道合的玩家。通过一系列的挑战，他们吸引了许多勇敢的伙伴加入，形成了一支强大的战斗小队。每个队员都有着自己独特的技能，他们共同制定了作战计划，准备迎接即将到来的战斗。在一次准备会议上，李天成激励大家，我们要捍卫这个虚拟世界的自由，让每一个玩家都能享受到冒险的乐趣。第六章，黑暗的降临。就在他们准备发动攻击的前夕，黑暗势力的老大魔影率领着数不清的怪物和玩家，向他们的基地发起了袭击。激烈的战斗随即展开，火光四起，无数的技能在空中交错。李天成和瑶瑶并肩作战，他们展现出强大的默契，互相配合，击退了一波又一波的敌人。第七章，转折的瞬间。就在战斗最为激烈的时候，李天成忽然发现自己的力量开始减弱，周围的城市码出现了错误。他心中明白，虚拟世界的稳定性受到了威胁。不，这不是时候。李天成心急如焚，但他无法控制自己的身体。瑶瑶看到李天成的状况，立刻冲到他身边，天成，专注于你的力量。你必须重新编码这个世界。第八章，重塑世界。李天成咬牙切齿，决定奋力一搏。他集中精神，开始编写新的城市码，试图修复这个即将崩溃的虚拟世界。随着一行行代码的跳动，李天成的力量逐渐恢复，眼前的景象也开始变得明亮。我能做到。李天成在心中呐喊，终于，他成功地修复了虚拟世界的核心，所有的怪物和玩家也因为这股力量而暂时静止。第九章，与魔影的对决。就在李天成修复完成的同时，魔影感受到危机，决定亲自出手。他向李天成发起挑战，两人展开了惊心动魄的对决。你以为你能阻止我吗？这个虚拟世界将会是我的。魔影冷笑着，施展出强大的黑暗魔法。李天成心中燃起了怒火，绝不允许魔影的邪恶计划得逞。这个世界是属于所有玩家的，我不会让你得逞。他全力以赴地回击。第十章，光与暗的交锋。战斗中，李天成的力量与魔影的黑暗力量交错碰撞，火花四溅。两人都不断施展着绝技，瞬息之间，谁也不甘示弱。我才是这个世界的主人。
魔影怒吼着，试图以强大的力量压制李天成。这里不是你的一言堂。李天成在绝境中感受到队友们的支持，心中一震，力量瞬间攀升。第十一章，胜利的曙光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战斗，李天成终于将魔影击倒，将他的黑暗力量驱逐出虚拟世界。随着魔影的败北，黑暗势力也随之瓦解，虚拟世界恢复了和平。我们赢了，遥遥欣喜地叫道，其他队友们也纷纷拥抱庆祝。李天成的心中感慨万千，他知道这场战斗不仅是为了这个虚拟世界，更是为了每一个热爱冒险的人。第十二章，新的开始。在胜利的庆典上，李天成发表了一篇演讲，我们都是这个世界的一部分，无论在虚拟还是现实中，我们都应该珍惜彼此的陪伴与支持。让我们一起创造更多的奇迹。他和瑶瑶等伙伴们的心中都明白，这只是他们冒险的开始。未来还有更多未知的挑战在等待着他们。结尾章，重返现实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李天成渐渐发现自己在虚拟世界的时间已经到了。他心中充满了不舍，但同时也知道这段经历让他成长了很多。在最后的一刻，他和瑶瑶紧紧相拥，无论在什么地方，我们的心永远相连。当李天成重回现实世界时，他的生活虽然没有改变，但他内心的火焰却更加炽热。他开始着手将虚拟的冒险精神带入现实中，成为了更好的自己。不久后，李天成决定将他的经历写成一本书，并与更多人分享这段奇妙的旅程。他知道，无论身在何处，只要心中怀有梦想，就能创造出属于自己的传奇。